耳鸣的眼壁疗法也叫声治疗，它之所以称为那个眼壁疗法呢，翻译过来就是一个脱敏的疗法，使这个让患者啊避免在这种噪声的环境中，让他相对处于一种音乐的环境中，也就是说把他这个反恼人的耳鸣给他掩蔽掉，听到一个令患者令病人感觉舒适的声音，这样他就对他这个原来耳朵内的不实的一个噪声有一个脱敏，这样呢他就长期待一段时间，那个就对这个原来这个噪声啊就不敏感了，也能够起到一个治疗耳鸣的目的。当然了，我们那个耳鸣眼壁啊，它也要根据患者的耳鸣的匹配检查，找到了一个匹配的声音，再进行耳鸣的眼壁治疗才会有效。